表现都会很感动啊、哦。那下来呢？下来的工作安排会是怎么样的？雨薇，下次来的话，就是那么也不是下次来，希望下次来，但是下一个作品可能就是要看，现在是目前在有在看一些剧本，是电视电影都有，电视电影都有。然后希望下一部也是会受到你们最受欢迎的那个一部戏。所以你们觉得是古装还是时装会比较受欢迎？对，就是这样。你个人有就不挑食？是你个人有偏爱吗？古装还是时装？也没有，就是只要角色好，是剧本好，我都觉得一定会接受。下一个角色希望演什么？希望演一个警察。什么什么什么？一个。女生，你叫我演女生，好，我就可以了。我觉得你男扮女装应该会很美哎。你们觉不觉得会很美？好，我觉得我知道下一个角色要演什么，谢谢你们帮我决定。好了，离开这个舞台之前呢、啊，还有什么话对你的影迷朋友们说？继续要一定要收看《真爱黑白配》，虽然你们看了网络版，但是电视三号也是要支持，好不好？然后再来是说，还是会有很精彩、很精彩的那个故事会发生，所以敬请期待。然后再来说，我希望很快就再下次来跟你们见面，好不好？很快是几时？很快是几时？三个月内，要一个月内再见到胡宇威的在哪里？天天见要不要？如果我新加坡电视台邀请的话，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可能性？你会到新加坡拍戏？我可能会，我刚刚就说了，只要戏好，是角色好，然后热烈的反应，是，我都当然是接受的，是。对，所以我一定我不会排斥。所以如果 StarHub 有新的戏要请我的话 ，OK 啊，我完了，拜托你，拜托你，拜托你 StarHub， 是是是， OK? 好，你就是我们 StarHub 第一部偶像剧的男主角，好不好？好，好 ，OK， 好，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再次谢谢吴宇威，好，谢谢。来到